零下12度露天片场，肖战贵宾地拍戏咳到失声，喉间嘶哑气音，藏不住破碎痛感，任凭寒风刺骨，全程不肯喊卡。陈年与某某的自怨恩怨旧事重提，全网质疑卖惨，演技拉胯，没想导演直面镜头贴脸开澄清，句句戳破造谣对立。这场戏是整部剧集核心高潮戏份之一，旗下深陷绝境，众叛亲离后独自跪在冰冷地面，完成长达3分钟的独白崩溃戏份。剧本标注仅要求角色情绪崩溃、虚弱喘息，并未设计剧烈咳嗽的桥段。所有人都以为镜头里的脆弱感全是表演设计，直到杀青特辑流出，大家才知晓画面里撕心裂肺、几乎失声的剧烈咳嗽是肖战身体透支后不受控制的真实生理反应。开拍前3天，肖战就已经患上重度风寒，剧组随行医生多次叮嘱他暂停外景拍摄，静养输液。连续111天3季，连拍72集高强度拍摄日程。他作为唯一贯穿全剧的大男主，全年无完整休息日，日均拍摄时长稳定在15小时以上，大夜戏、高密度情绪爆发戏、高危动作戏轮番压身，长期昼夜颠倒，情绪极致拉扯，本就透支的身体遇上寒冬低温，直接彻底垮掉。工作人员回忆，前一日深夜大夜戏收工后，肖战回到酒店房间，咳得整夜无法入睡，喉咙红肿发炎，说话沙哑干涩，连喝温水都会刺痛，助理随身携带止咳糖浆、润喉片、消炎药物，时时刻刻跟在身边，却劝不动他申请调改拍摄档期。整部剧群演、配角、灯光、摄像几百号人全部协调好档期，外景场地只租赁这3天，一旦延期，全剧组所有人的行程都会被打乱，额外产生几十万场地、人力损耗成本，不能因为我一个人的身体耽误所有人。这是肖战拒绝休息时反复和助理、场务说的一句话。进组以来，这是他不变的处事准则，永远优先考量剧组集体，从不把个人身体不适当作特殊待遇的借口。凌晨4点，灯光组架设好冷调测光，摄影机就位，场记打板，第一场跪地戏份正式开拍。肖战双膝毫无铺垫，直接砸在结冰水泥地上，没有软垫缓冲，刺骨寒意瞬间穿透薄薄西裤，他硬生生扛住膝盖传来的刺痛，瞬间进入旗下濒临绝望的人物状态，眼底迅速铺满疲惫、痛苦、隐忍的破碎感，低沉缓慢的独白台词缓缓出口，沙哑声线完美贴合角色历经生死轮回后的无力感。台词进行到中段，寒风直直灌进他喉咙，连日积压的咳嗽感不受控制翻涌上来，胸腔剧烈起伏，肩膀不受控的颤抖，原本流畅的台词被一阵阵剧烈咳嗽打断。他死死攥紧手里写满密密麻麻批注的剧本，指节泛白，额头瞬间渗出一层冷汗，冰冷寒风一吹，冷汗迅速冰凉，贴在额头上。每一次咳嗽都牵动发炎红肿的咽喉，咳到后期几乎发不出任何声音，只能发出细碎嘶哑的气音，整个人蜷缩跪在冰面上，单薄的风衣在狂风里不断晃动，单薄的身形看着格外让人心疼。一旁负责近距离跟拍的摄像师最先心软，悄悄看向监视器后的导演，抬手示意是否暂停拍摄。场务快步上前，手里捧着保温杯、厚毛毯，低声劝说：“战哥，先停一下，喝口热水缓一缓，膝盖都冻红了，我们休息10分钟再拍。”肖战微微抬手，轻轻摇头，撑着冰冷地面勉强稳住身形，深呼吸数次压制喉咙里翻涌的氧意，用几乎听不清的气音轻声说：“不用停，这条情绪刚好贴合人物，中断再重启很难找回当下状态，坚持拍完。”监视器后的导演看着屏幕里的画面，眉头紧紧皱起，镜头清晰捕捉到他发白的唇色，止不住颤抖的肩膀，膝盖处冻出的大片红痕，还有咳到失神却依旧死死盯着镜头的双眼。导演原本准备喊卡叫停拍摄，可看见肖战撑着地面强撑表演的模样，话到嘴边又咽了回去，只是抬手示意工作人员不要上前打扰，保持现场拍摄环境完整，不打断演员沉浸式状态。3分钟的戏份，每一秒都格外漫长。寒风不停呼啸，咳嗽断断续续穿插在台词间隙，
即便咳到近乎失声，肖战依旧精准把控角色情绪，没有因为身体剧痛破坏人物逻辑，崩溃、隐忍、不甘、绝望层层递进，生理上的病痛和角色内心的绝境完美融合，碰撞出极具冲击力的镜头画面。直到最后一句台词落地，导演迟迟没有出声，全场安静数秒，才缓缓喊出过。导演话音落下的瞬间，肖战再也撑不住，整个人直接瘫坐在冰面上，剧烈咳嗽的浪潮再次席卷而来，弯腰蜷缩着，久久无法直起身。助理立刻冲上前，把厚毛毯裹在他身上，温水递到嘴边，随行医生赶来简单检查，声音凝重告知他咽喉充血严重，在持续高强度发生，极有可能短暂失声。全场工作人员沉默驻足，看着跪在地上不断平复呼吸的肖战，不少场务群演悄悄红了眼眶。有年轻群演事后在社交平台匿名分享片场见闻，以前总觉得顶流拍戏都是轻轻松松，替身全包，随时喊停休息，亲眼见到肖战才打破所有偏见，零下10几度露天贵宾地，咳到说不出话都不肯中断拍摄，全程没有半句抱怨，拍完还反过来跟我们道歉，说自己咳嗽打断拍摄节奏，耽误大家时间。短暂休整5分钟，医生简单做应急处理，肖战喝下半瓶止咳糖浆，润喉片含在嘴里，膝盖冻得发麻，几乎站不稳，却主动起身走到导演身边，仔细回看刚刚拍摄的镜头素材，认真询问导演画面情绪是否达标，主动提出如果咳嗽的细节破坏镜头质感，我们立刻重拍，我调整状态，尽量控制生理反应。导演连忙摆手，坦言这段真实的脆弱感是刻意表演无法复刻的宝藏镜头，完整保留进正片，无需重拍。天光渐渐泛白，清晨6点，剧组转场拍摄下一组对手戏。肖战膝盖早已冻得麻木，走路一瘸一拐，却依旧提前半小时到场，和对戏演员反复打磨台词情绪，梳理人物心理动线。剧本边角早已被反复翻阅磨得卷起，每一页都写满角色心理批注，台词语气标注，微表情设计思路。寒风依旧肆虐，病痛没有丝毫缓解，他全程保持专注，不曾有一丝懈怠。从凌晨4点到正午12点，连续8小时外景拍摄，没有主动申请一次休息，用实打实的行动诠释演员2字背后沉甸甸的职业敬畏。这段跪地咳到失声的幕后花絮，随杀青特辑放出后，短短2小时冲上全网热搜榜首，相关话题阅读量突破3亿，无数网友看完镜头画面心生动容。有人感慨荧幕上流畅自然的破碎演技，背后是常人难以承受的身心消耗，也有人翻出过往多年肖战各类片场敬业事迹，串联起他一路走到如今的全部付出。但与此同时，铺天盖地的质疑、陈年恩怨旧事、业内嘲讽言论，借着这条热搜再次集中发酵，一场围绕他的舆论风波才刚刚拉开序幕。伴随着井号肖战寒风跪地拍戏咳到失声，井号话题热度暴涨，沉寂许久的陈年恩怨再次被舆论翻出，网友自发梳理多年来他与艺人某某之间层出不穷的舆论纠葛，过往数轮网络争议、粉丝圈层摩擦、业内私下争议全部重新被扒出，各类碎片化旧闻拼接在一起，迅速形成大规模负面讨论，为原本暖心的敬业片场新闻蒙上一层争议阴影。艺人某某与肖战的交集始于数年前同一档热门影视项目，二人同期出圈，受众圈层高度重叠，市场资源、影视饼、商务代言长期存在竞争关系。早期合作期间，网络上便滋生大量对比向通稿，双方粉丝多次因为角色塑造、戏份比重、宣传资源爆发大规模争吵，冲突持续数年未曾彻底平息。后续二人戏路分化，但每逢肖战有重磅作品上线登上热搜，就会有匿名账号放出二人过往对立旧料，刻意放大矛盾，制造对立舆论，引导网友站队批判。本次片场敬业花絮爆火后，大量带节奏营销号集中发布对比内容，一边放大肖战片场辛苦画面，一边穿插多年前二人争执片段、粉丝冲突截图，刻意渲染某某常年针对肖战二人行业内水火不容的对立叙事，无数不明真相的路人被碎片化信息误导，跟风参与争吵，
恩怨话题热度紧随敬业词条同步飙升，舆论环境瞬间变得嘈杂撕裂。网络争议不只停留在粉丝圈层对立，不少此前公开发表过负面评价的业内人士再次被网友提起。其中，编剧汪海林过往多次公开发表针对肖战及流量演员的争议言论，常年以影视行业规则、演技评判为切入点发表批判观点。此前二人因粉丝圈层冲突结下芥蒂，多年来只要肖战有作品出圈，相关争议言论就会被重新搬运传播。各类短视频剪辑账号截取汪海林采访片段，断章取义截取批评台词，配上本次片场热搜话题，放大业内不认可肖战的负面论调，加剧大众对他专业能力的质疑。各类质疑声层层叠加，衍生出多重负面论调。第一种观点认为，肖战寒风跪地带病拍戏，全是剧组刻意营销炒作，刻意放大痛苦镜头博同情，以此掩盖演技短板。第二种论调拿他与艺人某某对比，声称同行业演员拍戏条件更为艰苦，却从不刻意营销，暗指肖战过度卖惨。第三种质疑直指他的专业功底，认为即便拍摄时情绪真实，也无法掩盖非科班出身带来的演技硬伤，片场吃苦只是弥补专业不足的手段。还有大量匿名业内爆料账号放出模糊不清的拼接采访片段，宣称多位导演私下对肖战评价普通，只是碍于流量热度不便公开批评。海量负面评论涌入热搜评论区，路人、双方粉丝、影视爱好者各执一词，争吵愈演愈烈。短短半天时间，数十条关联负面词条接连登上热搜榜单，负面舆论几乎要盖过片场敬业带来的正向口碑。不少路人被碎片化负面信息误导，先入为主，对肖战产生刻板负面印象，不分青红皂白，批判他只会靠辛苦博好感，没有拿得出手的专业实力。就在全网围绕二人陈年恩怨、演技质疑炒作一团时，一段剧组主创线下座谈会现场视频流出。视频中，本片导演直面全场媒体，剧组主创到场业内嘉宾毫不避讳，直面全网发酵的恩怨争议与演技质疑，一番贴脸直白的发言瞬间引爆全场，也让全网舆论迎来颠覆性反转。这场座谈会是剧集杀青后的媒体交流活动，现场有数十家娱乐媒体记者、影视行业编剧、演员到场。媒体提问环节，有记者直接抛出尖锐问题，将网络热议的肖战与某某多年资源恩怨、业内质疑演技、刻意卖惨营销两大核心争议抛给导演。现场瞬间安静，所有人都在等待导演的回应。不少媒体已经备好录音设备，准备捕捉导演任何一句负面评价，当作新闻素材。记者提问完毕，全场目光全部聚焦在导演身上，所有人都以为导演会圆滑打太极，模糊回避尖锐争议，或是折中评价，两边不得罪。可导演没有丝毫回避，往前微微俯身，直面镜头与全场人群，直白开启一番贴脸式发言，没有半句委婉客套，字字句句戳破网络上流传的不实谣言，同时客观回应二人多年资源竞争的行业常态，更是当众完整复盘寒冬片场跪地拍戏全过程，力证肖战敬业绝非营销剧本。首先，圈内演员存在资源竞争是行业常态，肖战和某某二人戏路受众重合，媒体、营销号刻意放大竞争，制造对立，刻意编造二人私下交恶、互相针对的故事，完全是无中生有。两人私下没有任何私人矛盾，线下活动碰面都会正常打招呼交流。所谓多年水火不容的恩怨，从头到尾都是网络流量博弈催生的虚假叙事，是自媒体为博取流量刻意制造的对立噱头。导演开篇第一句话直接击碎全网发酵多年的恩怨谣言，清晰点明矛盾源头是自媒体引流，而非两位演员本身。话音落下，现场响起小声议论，不少记者面露意外，显然没有料到导演会如此直白戳破多年流传的对立传言。导演没有停顿，继续直面全网针对肖战的负面质疑，甚至主动提起网络上断章取义传播的业内批判言论，直言部分业内人士的评价脱离实际片场拍摄，仅凭片面片段，故有刻板印象评判演员，根本没有完整看过演员现场拍摄全过程，评价缺乏客观依据。网上很多人说，肖战寒冬跪地咳嗽拍戏是剧组策划的营销剧本，
刻意卖惨博观众同情。今天我以全程跟进拍摄的导演身份，清清楚楚告诉所有人，这场戏所有突发状况全部不在剧本规划内。开拍前，我们没人预料到它风寒加重会磕到师生，镜头里所有脆弱、痛苦、透支的状态全是真实发生，花絮流出也并非提前规划宣发，只是剪辑杀青特辑时，剪辑师觉得这段人戏合一的镜头极具感染力，才选择放入素材，不存在任何刻意炒作、卖惨设计。导演随后详细还原凌晨4点外景拍摄完整细节，零下12度露天环境，无软垫跪地，重度风寒带病拍摄，数次拒绝暂停拍摄，可到师生依旧坚持完成镜头，所有细节一一对应网络流传的片场画面，全程客观真实，没有刻意美化，客观陈述肖战当天的身体状态与选择。讲到动情处，导演甚至半开玩笑式贴脸调侃全网的质疑者，一番直白发言，当场打脸所有跟风抹黑、无端揣测的网友与自媒体。很多网友坐在屏幕前动动手指就能随意评判演员，说他只会靠吃苦掩盖演技不足，可真正待在片场完整看过他拍戏的人不会说出这种片面的话。100多天连拍72集戏份，大夜戏、高危情绪戏连轴转，零下寒冬硬扛病痛，不耽误剧组进度，全程对剧本、对手戏、镜头细节极致较真，不耍大牌，不搞特殊化，不随意提休息要求，这样的演员凭什么要被无端扣上营销卖惨的帽子？谈及全网拿来对比的艺人某某，导演也保持客观中立，坦言某某同样是专业优秀的演员，但不能拿2位演员的拍摄环境、拍摄日程一概而论做对比，每部剧集拍摄条件、档期压力、戏份体量完全不同，单纯横向对比辛苦程度毫无意义，刻意拉踩对比只会制造无意义对立，消耗2位演员的口碑。整场发言全程镜头完整记录，没有剪辑删减，导演态度坦荡直白，不回避任何尖锐争议，不刻意粉饰，客观澄清恩怨谣言，反驳演技质疑，还原片场真实经历。这段座谈会完整视频流出后，迅速在全网传播，舆论风向开始悄然逆转，无数看完完整视频的路人开始重新审视此前被碎片化谣言误导形成的刻板印象。但依旧有部分黑粉、对立圈层网友不肯接受客观事实，截取导演发言片段断章取义，扭曲导演本意，继续发布负面言论抹黑肖战，新一轮争议还在持续发酵。而此刻身处舆论漩涡中心的肖战没有发布任何回应，没有安排团队下场控评澄清，依旧埋头扎进后续补拍工作，用持续在线的专业表现默默回应所有外界质疑。导演座谈会贴脸澄清争议，戳破恩怨谣言的视频全网刷屏时，肖战正在影视基地室内摄影棚进行补拍戏份，手机全程交由助理保管，没有浏览任何网络舆论，完全隔绝外界嘈杂争议，一心沉浸在角色拍摄中，外界铺天盖地的争吵、谣言、嘲讽，丝毫没有扰乱他的拍摄状态。团队工作人员事后透露，热搜爆发，全网争吵的一整天里，团队多次询问肖战是否需要发布简短声明澄清谣言，回应关于与某某的恩怨争议、卖惨营销的负面质疑，避免不实言论持续扩散发酵，被更多路人误导。肖战只是淡淡摇头，平静给出自己的想法，谣言靠文字辩解只会越描越黑，再多澄清文案都不如踏踏实实交出作品，做好当下拍摄工作有说服力，不用花费精力和流言争辩，把时间留给角色。从踏入演艺圈至今，这是肖战一贯应对舆论争议的处事方式，极少针对网络负面留言、陈年争议发布长篇辩解，始终选择沉下心扎根片场，用镜头前稳定、极致的专业表现作为回应。过往数次大规模舆论风波里，他都不曾消耗拍摄时间，占用剧组资源去应对网络争吵，始终把演员本职工作放在第一位，不被线上嘈杂舆论裹挟情绪。当天室内补拍的戏份同样是高浓度情绪对手戏，需要演员全程保持紧绷压抑的情绪状态，大量大段独白台词，对声线、情绪层次感要求极高。前一日寒冬外景拍摄透支身体后，他喉咙依旧沙哑刺痛，说话稍用力就会发痒咳嗽，助理每隔10分钟递上温水、药物，
拍摄间隙他只会简短喝2口，立刻回到机位和对手演员打磨台词节奏，利用休息间隙反复对着镜子练习微表情，调整台词轻重停顿，不放过任何一处细节瑕疵。同组资深老戏骨和他有大量对手戏，全程看在眼里，休息间隙主动和他闲聊，感慨当下浮躁的影视行业环境。现在很多年轻流量演员稍微受一点苦就大肆宣传，遇到一点网络质疑立刻让团队下场控评，发长文辩解，恨不得全世界都知道自己付出多少。你倒好，全网炒成一锅粥，导演都站出来为你说话，你本人却安安静静待在片场拍戏，半句辩解都没有，这份定力圈内很少见。肖战闻言只是温和浅笑，低头翻看手中剧本，认真回复前辈，演员的核心阵地永远是片场和镜头，观众最终评判我们的标准永远是荧幕上呈现出的角色，不是网络上碎片化的流言蜚语。观众不会记住网上炒了多少谣言，只会记住最终成片里角色是否动人。与其耗费心理争辩，不如多打磨一场戏，不辜负剧组所有人几个月的付出。老戏骨听完这番话连连点头，坦言从业30余年，见过太多被流量舆论裹挟迷失初心的年轻演员，难得见到肖战这般清醒自持，身处顶流位置，手握海量关注度，却始终保持谦卑低调，分得清主次，不被外界褒贬左右心态。补拍过程中曾出现一处镜头细节瑕疵，导演看完回放，提出需要整条戏份重拍，这段戏份时长4分半，需要全程维持压抑崩溃的情绪，对演员体力情绪消耗极大。现场工作人员都清楚他身体尚未恢复，喉咙还在持续发炎，纷纷劝说导演适当放宽标准，保留现有素材即可，不必重复消耗演员身体。肖战听见众人劝说，主动走到监视器前，完整回看整条有瑕疵的镜头，清晰指出3处自己表演不到位的细节，主动向导演提出重拍申请。镜头细节存在瑕疵，成片上线后观众很容易出戏，不能因为我身体不适降低作品质量，我们现在重拍，我可以调整好情绪状态。话音落下，全场工作人员都心生敬佩，没有一句叫苦，主动配合重拍准备。4分半的情绪戏份完整重拍2遍，每一遍情绪层次都层层递进，即便中途喉咙发痒想要咳嗽，他也依靠强大的情绪控制力硬生生压下，全程没有中断台词，完整流畅完成2段拍摄，2条镜头全部达到导演预期标准。重拍结束后，他才走到角落，弯腰剧烈咳嗽许久，眼眶微微泛红，助理连忙上前搀扶，心疼不已。他却抬手安抚助理，笑着说不碍事，不影响后续拍摄进度。全程没有流露出半分委屈、疲惫，更没有借机提起前一日寒冬跪地拍戏的辛苦，仿佛那些让全网心疼的透支瞬间，只是演员分内应当承受的普通工作。片场休息的碎片化时间里，他从不刷手机看舆论，要么钻研剧本，标注人物细节，要么主动和摄像、灯光、场务沟通镜头呈现效果，虚心听取剧组各个岗位工作人员的专业建议，哪怕是入行不久的年轻场记提出的微小镜头想法，他也会认真倾听，结合角色思考可行性，没有半点顶流明星的架子。有剧组年轻场务私下记录片场日常，在社交平台写下一段文字，引发大量网友共鸣。每天待在肖战身边工作，最触动我的不是他偶尔爆火的热搜，而是他日复一日不变的专注。全网铺天盖地的争议、嘲讽、谣言，好像完全和他无关。他的世界里只有剧本、镜头和角色，外界所有褒奖或者诋毁都动摇不了他扎根拍戏的心思。导演公开为他澄清恩怨争议，全网都在等他回应，他却连热搜内容都没看过一眼，默默在棚里重拍3、4遍情绪戏，这份沉稳胜过千言万语的辩解。线上舆论依旧撕裂对立，一部分网友被导演完整澄清视频说服，开始理解多年恩怨实为自媒体编造的对立噱头，心疼他寒冬带病拍戏的付出，主动清理谣言评论。另一部分固化偏见的网友依旧截取碎片化片段抹黑，反复放大过往争议，不肯客观看待片场真实细节。2种声音持续拉扯，可身处舆论中心的肖战自始至终保持缄默，不发声，
不辩解，不营销苦难，只用日复一日稳定极致的片场专业度，默默回击所有无端质疑。他清楚，网络留言转瞬即逝，唯有实打实的作品，持之以恒的职业敬畏，才能长久站稳脚跟。所有外界的嘲讽、对比、无端揣测，在日复一日扎根片场的坚守面前，都会显得苍白无力。他选择把全部精力交付表演，交给镜头，交给眼前待打磨的每一场戏份，以沉默坚守，承载千钧重量。本次寒冬跪地磕到师生的片场画面之所以能瞬间戳中无数观众，导演愿意站出来直面全网争议，贴脸发声力挺，从来不是单一一件小事带来的偶然结果，而是肖战从业多年、上百段真实片场敬业事迹积累下的业内口碑。无数和他合作过的导演、演员、剧组工作人员全都看在眼里，记在心里，才会在舆论争议袭来时，愿意主动站出来，客观还原真相，反驳不实抹黑。梳理多年合作剧组流出的幕后素材、主创采访、工作人员分享的真实经历，便能清晰看见，零下寒冬跪地带病拍戏，坚决不喊卡，只是他无数敬业瞬间里普通的一件。从跨界转型演员之初，到如今扛起大男主重磅剧集，他始终以同等严苛标准要求自己，对待每一个角色都拼尽全力，从不区分戏份轻重，拍摄环境优劣。拍摄得闲紧致期间，外景拍摄地夏季气温长期稳定在40°C以上，无任何遮阳场地，拍摄码头群像大戏，数百名群演，主演连续3天循环拍摄同一段落，正午烈日直射，地表温度突破45度。肖战需要身着厚重长款民国西装，内里多层内衬，长袖长裤密不透风，短短10分钟拍摄，衣服就被汗水完全浸透，紧紧粘在身上，领口、后背大片汗渍清晰可见。连续10余个小时暴晒拍摄，他多次出现轻微中暑、头晕症状，场务随时备好藿香正气水、降温冰贴，劝说他到遮阳棚休息片刻，等气温降低再拍摄，都被他一一拒绝。码头群戏协调数百人档期，一旦中断休息，所有人都要原地等候，耽误整体拍摄节奏。他全程跟随群演一遍遍循环走位拍摄，中暑头晕就趁镜头转场间隙，站在阴影处简单缓30秒，立刻回归机位继续拍摄。3天大外景没有主动休息一次。导演孔生后续采访多次提起这段拍摄经历，直言当下很多年轻演员畏惧高温外景，稍有不适就申请调整拍摄时间，肖战却全程毫无怨言，收工后还会主动回看当日拍摄素材，记录镜头不足，40度高温下依旧保持对表演的极致较真，这份韧性令人印象深刻。除此之外，还有赤脚在滚烫沙地奔跑的戏份，脚底被高温沙子烫出成片水泡，他简单贴好创可贴，第2天照常完成所有户外奔跑戏份，不曾耽误1天拍摄进度。为贴合角色清瘦文人形象，他主动减重15斤，连续1个月每日只食用水煮青菜，少量鸡胸肉，戒掉所有碳水、重油重盐食物，高强度拍摄搭配严苛饮食控制，长期处于低体能状态，依旧全程保持充沛表演状态，大段情绪戏、动作戏从不打折扣。拍摄《藏海传》酷刑戏份，剧情需要面部贴上4层湿桑皮纸，模拟贴加关窒息酷刑，湿纸覆盖口鼻，呼吸空间被大幅压缩，极易产生窒息、胸闷、呼吸困难的生理反应。开拍前工作人员反复提醒，一旦难以忍受，立刻抬手示意，会立刻停机取下纸张，全程安排医护人员守在片场，随时待命。实拍过程中，4层湿纸紧紧贴住面部，肖战呼吸越来越急促，面部肌肉不受控，轻微抽搐，指尖因为缺氧微微颤抖，脸色迅速苍白，全程没有做出任何停机示意，硬生生扛完整段酷刑镜头，直到导演喊过，工作人员立刻上前取下桑皮纸，他脸上布满水渍，大口喘气许久才平复缺氧带来的眩晕。事后采访他坦言，为了真实还原酷刑窒息的生理反应，自己私下在家反复尝试湿纸贴脸，亲身感受窒息的压迫感，只有真实体会角色的痛苦，才能把细微的生理反应融入表演，拒绝全程使用替身完成，不想敷衍对待任何一段关键戏份。整部剧集大量黄龄逃生，
打斗高危戏份，只要没有致命安全隐患，他全部选择亲自上阵拍摄。吊威亚、攀爬、追逐戏份反复拍摄多遍，身上磕碰出多处淤青，只是简单处理伤口，第二天照常进组。陈情令横店夏季拍摄，乌云暴晒的正午，需要完成伐戏、吊威亚组合戏份，拍摄中途，肖战出现明显中暑迹象，头晕恶心，导演当即下令暂停拍摄休息，他稍作调整，便主动要求继续，担心耽误全天拍摄排期。整部剧集4个多月拍摄周期，全程谦逊礼貌，无论戏份大小，提前到场磨合对手戏，收工后撰写表演日记，复盘当日表演缺陷，向同组资深前辈虚心请教表演技巧。多次舞台、影视拍摄遇上重感冒、咽喉发炎失声，依旧坚持完成录制、拍摄，嗓子沙哑无法正常发声，就提前数小时到场练声，调整气息适配台词，哪怕嗓音状态不佳，也会反复打磨台词情绪，保证镜头呈现效果不受身体病痛影响。寒冬、酷暑、淋雨、进水戏份，只要剧本需求，他从不要求调整拍摄环境。淋雨戏份全程任由冷水浇透全身，拍完简单擦干身体，立刻对接下一组镜头，不搞特殊优待。长久以来，他的敬业从来不只体现在对自身表演的严苛，更藏在待人处事的温柔共情里。片场对待灯光、场务、群演、保洁阿姨全部礼貌谦和，拍摄结束主动和每一位工作人员道谢，高温拍摄时会主动让助理采购冰水，解暑饮品分给全剧组工作人员，寒冬低温拍摄自备暖宝宝、热饮分给露天工作的外景组人员。每次重拍戏份，他都会主动向群演、配合拍摄的工作人员致歉，因为自己表演细节瑕疵需要所有人重复配合，剧组工作人员家中遇到难处，他会默默提供力所能及的帮助，从不对外宣扬。面对入行新人演员，主动分享表演经验，耐心配合新人打磨对手戏，给予新人充足包容，没有丝毫顶流的距离感。众多合作过的老戏骨、导演提起肖战时，评价高度统一，敬畏演员这份职业，能吃苦、肯钻研、清醒自持，不被流量红利冲昏头脑，懂得体谅剧组每一个岗位的辛苦，不会把个人需求凌驾于集体拍摄进度之上。正是多年积累下实打实的业内口碑，本次全网恩怨、演技质疑爆发时，导演才愿意抛开圆滑话术，直面媒体贴脸澄清所有谣言，站在客观角度为他发声作证。过往100余件片场小事串联起来，不难看清，寒冬跪地磕到失声，坚决不喊卡，从来不是刻意营销的人设剧本，而是他从业多年刻在骨子里的职业习惯。荧幕上短短几分钟动人镜头，背后是数年日复一日的自我苛责、隐忍付出，外界只看得见镜头呈现的最终效果，却很少有人知晓，每一段流畅表演背后，是无数次极端环境下的坚持，病痛缠身时的不妥协，反复打磨细节的较真。网络上部分网友仅凭碎片化片段，固有偏见，随意否定他全部付出，拿陈年编造的恩怨谣言否定专业态度，却忽略无数主创、工作人员亲眼见证的真实片场细节。导演的公开澄清，多年合作主创的统一好评，100余段可追溯的幕后片场素材，全部是击碎不实质疑最有力的佐证。林东片场跪地磕到失声，哪怕近乎失声也坚决不喊卡的镜头，导演直面全网恩怨争议，贴脸澄清谣言，多年片场数百件敬业事迹层层佐证，海量真实素材摆在大众面前，依旧还有不少人固守刻板偏见，执着于深挖多年前自媒体编造的对立恩怨，拿片面片段否定他全部付出，却始终忽略一个核心事实：评判一名演员最核心、最公平的标尺，永远是镜头前的表演，交付给观众的完整作品，而非网络上转瞬即逝的争吵，刻意制造的对立谣言。肖战从非科班跨界踏入影视行业，一路走来，始终伴随着双重压力。一方面是顶流身份自带的海量关注度，一举一动都会被无限放大，任何微小举动都可能衍生出海量争议。另一方面是大众对跨界演员与生俱来的刻板偏见，无数人先入为主，认定流量演员缺乏专业功底，只会依靠热度，营销力足，难以沉淀扎实演技。
这种偏见伴随他数年演艺生涯，无论交付多少优质角色，总有人固守固有印象，不愿客观看待他的成长与蜕变。艺人某某与他之间所谓多年难解的恩怨，本质是流量时代自媒体为博取流量刻意制造的对立骗局。两位演员私下无任何私人矛盾，资源竞争只是影视行业正常行业生态。营销号抓住二人受众戏路重合的特点，常年拼接碎片化截图、断章取义采访片段，不断放大粉丝圈层摩擦，人为制造持续数年的对立舆论，把正常行业竞争扭曲成私人恩怨，让两位演员长期承受无意义的网络拉扯。本次寒冬片场热搜本是展现演员职业素养的正向新闻，却被营销号捆绑陈年对立旧事，制造新一轮争吵，本质依旧是流量博弈下的引流手段，利用大众对立情绪赚取话题热度，无关两位演员本身的私交与专业能力。导演在座谈会直白戳破这层虚假叙事，把行业真相、片场真实经历完整摊开在公众面前，就是希望大众跳出自媒体制造的对立陷阱，抛开偏见，客观看待每一位演员的付出。而肖战全程缄默不语，不辩解，不炒作苦难，扎根片场，专注打磨作品的选择，恰恰是对所有偏见、质疑、谣言最有力的回击。他很清楚，语言层面的澄清永远无法根除固有偏见，再多文字声明，也抵不过荧幕上一个有说服力的角色，一场打动人心的表演。外界所有嘲讽、对比、无端揣测，都无法干扰他打磨表演的节奏。他始终坚守演员初心，把全部重心放在拍戏、打磨角色之上，用日复一日的行动，一点点打破大众对流量演员的固化负面标签。纵观他塑造过的荧幕角色，从为无限热烈赤诚的少年义气，到沧海隐忍深沉的文人谋略，再到旗下绝境之中破碎又坚韧的人性张力，每一个角色都具备清晰差异化特质，没有固化模板化表演，能精准捕捉人物内心细微情绪，多层次完成情绪爆发戏份。这些荧幕成品是无数个寒冬酷暑带病拍摄、反复重拍打磨换来的结果。寒冬跪地可到师生那场戏，生理病痛与角色绝境完美融合，诞生极具破碎感染力的镜头，正是长期沉浸式钻研角色，愿意为表演付出身心消耗的直观体现。当下浮躁的影视行业，不少演员追求轻松快捷的拍摄模式，依赖替身，简化拍摄流程，遇到极端拍摄环境、高强度情绪戏就轻易申请停机休息，甚至依靠大量营销通稿塑造敬业人设，实际片场付出寥寥无几。对比之下，肖战数10年如一日对表演的敬畏，对剧组集体的体谅，面对舆论争议的清醒自持，显得格外难得珍贵。导演愿意公开为他发声，一众合作老戏骨、剧组工作人员多年持续给出正向评价，本质是业内专业人士对纯粹职业态度的认可。圈内人亲眼见证他极端环境下不妥协的坚持，打磨细节的较真，待人处事的温和共情，自然不会被网络碎片化、谣言误导，愿意在争议袭来时站出来还原事实，反驳无端抹黑。对于始终无法放下偏见，执着于传播对立谣言的网友而言，片面的批判只会掩盖客观真相。对于愿意放下固有印象，完整看完片场花絮、导演澄清视频、多年幕后素材的路人观众，不难看见藏在顶流光环之下一名普通演员对职业最朴素的坚守。寒风里跪在冰地，可到几乎失声，依旧不肯中断拍摄。这个镜头不只是一段催泪的幕后花絮，更是他多年演员之路的缩影。无论外界多少嘈杂争议，多少无端偏见，永远把表演作品放在第一位，愿意为镜头呈现效果，承受常人难以忍受的身心消耗，不抱怨，不卖惨，不辩解流言。流量带来关注度，同时也裹挟无尽争议与偏见，可肖战从未被流量捆绑迷失本心，不利用自身苦难博取大众同情，不消耗剧组拍摄资源应对网络争吵，不卷入自媒体制造的艺人对立闹剧，始终守住演员最核心的阵地——片场。所有外界的嘲讽与质疑，最终都会在一部又一部用心打磨的作品面前不攻自破，一时的热搜争吵转瞬就会被大众遗忘。
但荧幕上鲜活动人的角色刻在镜头里的敬业底色会长久留存，被观众记住。旗下跪地崩溃的镜头会随《十日终焉》正式上线和观众见面，那段寒风里咳到失声，坚决不喊卡的真实瞬间会完整保留在成片之中，成为角色动人的注脚。而肖战漫长的演员之路依旧会稳步向前，往后还会塑造更多差异化荧幕角色，用持续稳定的专业表现持续击碎所有固化偏见。流言喧嚣中会落幕，唯有脚踏实地的付出，沉淀于心的作品能支撑演员走得长远。这是他用凛冬片场的一场坚守写给所有质疑者最直白、最有力的答案。